老 baby 啊，等会儿再说好不好？那不能，你吃吗？我一个搁那，我嫌丢人啊。不嫌丢人，嫌丢人嘛。我只是感觉到你好辛苦啊，宝宝。我 baby 啊，我怎么感觉你有时候对狗比我对我还好啊？因为狗比你听话。你竟然拿狗和我比，伤心啊！好的，怕伤到皮皮心。跟伤心你说的话，那几个老车的？给你扎的。我不扎，赶紧的，赶紧，那个他明天多嗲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花。今天可能是我最丢人的一天哦，因为今天下午我抱儿子睡觉的时候，我不知道是小肥牛尿床还是我尿床啊，我自己现在都分不清，把我裤子都湿了一大片。我让我媳妇去给我找条裤子，她到现在她都不给我找，就让我在这丢人。没得吧？悄悄给我戳着。说话，跟你说话，你为啥撕我脸？求我。我求你。夸我两句。小可爱啊，你怎么这么苗条呀？你怎么这么瘦啊？你好，这是夸我的。妈，这哪句话不是夸你的？是不是？承不承认？妈，承认，哎，对对，是我聊的，是我聊的，好不好？那我来可不着。行，照那，照本啥的都行。我把酒，等完，把酒。不要。哎，跟着，不，兄弟们，不要爬。男人要有承认错误，尿、嗯、床了就是尿床。丢完，我不行，咱们快点，找那个死不头的，不要找那个花头的，听见没？老丑嘛，来花头的。进来，你还变成那个什么哈虎羊了没？看见没？你看，他真是这两根破个太阳。不要惹，滚！我来，你看着，抬腿的。过分了啊，亲爱的！皮头转过来，我看看。我不敢，快！哭！一分也丢。你爸爸老丢人。出去！不要看。我就没看过你在打毛腿。你有那样？滚过来，不中拍。听见没？知道了。我让你给我找条舒服裤子，你给我来找条大花裤子。把你的裤子展示一下，来吧，展示。去洗一下。不给钱干嘛？我打穿着还要走嘞。那你太丢人了你。不过挺凉快哈。哈哈哈！喊我吧。都是哪路的嘞？我洗的。不洗嘞，我不是咋穿的？我等他穿回去，穿回去，我走了不好穿了，不跟你说的吗？满身臭袜。你别使坏啊！我不是长得光肥，我原来说你肥的，你这孩子废了。不是吧？看，哎呦喂，你今天怎么讲了的还？你爸爸都对，瞅你可不能能出去啊我。那上头一股尿骚味。我都没用脑袋。你这讲人的呢？哎呦喂！我给我穿的裤子，哎，我穿这个裤子吧，有点那个哑巴吃黄连，有股说不出的感觉。你说是不是你弄的鬼？真不是。是不是你恶搞我？真不是的，哎呦，烦死的。不是的，大人干嘛？